国家经济啊是衡量政府表现的最重要指标嘛。不过一年了，那总结出来的数据，相信就算西蒙的支持者也必须要同意，说西蒙在这方面啊，的确还是有很大的进步空间的。那说到这一点呢，有人就认为应该要体谅政府的难处，毕竟接手经济烂摊子是不容易的。也有人觉得不需要体谅，也不需要给面子，搞好经济是政府本来就应该做的，完成的责任。其实这样的争吵呢，永无休止。不管你体不体谅，反正数据会说话，我们就平心静气的看数据就好。好，那么我们就来看数据哦。我们先从汇率说起。那马币对美元的走势，从去年509截至今天为止，总体是呈下滑的趋势的。期间在去年的12月开始呢，是出现了一点的反弹，但是力道不足，那接着就继续走软了。没错，尤其近两个月期间呢，马币是滑落到了4.1-4.15对一美元的这个水平的，这是2019年开年以来最低的水平。那么接着呢，我们就再看股市好了。那综合指数呢，在去年7月到9月之间呢，就出现一波强力回弹，触及1800点以上的水平，但是后继无力，直到今天闭市时呢，是收在1618.53的。那要是跟邻国相比的话呢，从开年到今天，不管是新加坡、泰国、印尼、菲律宾，股市都取得增长，从4%到8%不等。但是马来西亚的股市呢，就出现大家看到的负增长。那其实针对西蒙这一年来在经济方面的表现啊，民主经济研究院 Ideas 他们就从另外一个角度进行了分析。那他们发现到，其实西蒙在一年里面呢，就已经完成了1/3的经济承诺哦。是，这其中呢就包括了明显加强财政的透明度，投放资源支持商界，善用科技，废除 GST 等等。那从好的方面看，你可以说啊，才一年就完成了1/3，很不错。严格的一点的话，你也可以说还有2/3必须再接再厉。好了，那刚才呢我们提到的都是一些比较宏观的指标嘛，那么老百姓们啊，他们的切身感受又如何呢？我们来看一看。抽烟多辛苦啊，抽烟生意又没有，我觉得有点失望哦。经济问题对我们这些小贩啊，或者普通老百姓那些，到现在那东西比之前会贵一点，糖又要抽税，这样又要抽税，人民不给接受。现在钱很小，现在生意很难做，所以他没有为人民想一下。因为他们之前取消 GST， 然后他们现在目前就要把那个钱填回来嘛，所以就有很多所以人民会不开心了。西蒙上台变天一年，街坊民众几乎清一色都在抱怨经济没有好转，现在政府还要给人民来个万万税。而对于反对党 YB 而言，巫统最高理事达祖丁也是在骂国家经济被西蒙搞砸了，特别是政策不稳定，经商环境不友善，结果很多企业都在大叹生意不好做。 Why business is bad? Because we pakai harapan government policies is not certain. InvestorsBusiness people, you know, they are afraid to invest, to expand their business. And as a result of that, they have to retrench their staff. Thousands and thousands of workers are retrenched. Instead of creating jobs, they are destroying jobs. So these are evident. Where? Pakatan harapan? No harapan.